这怎么会这样子呢？因为Fova打完一波团战血还是满的，丁特往前，Fova利用了一个血池，躲过了第一波的控制，但反身想要来做进攻，但是莫尼的进场，丁特闪现也是交了出去，往回一个滚动交通蜘蛛网，出手丁特被绑住，但还好卡马尔上了一个护盾，这里丁特还有大绝，应该是不会再打出击杀来了。哇，丁特好凶，还用一个肚子往前压这个位置，想要把 JTN 的成员给撤劝退，不过上一波团战，这个把吸血鬼拉进来让 Rayson 倒掉，我觉得这沟通上面似乎是出了一点点问题哦。 Morning 的差一点点。Morning 的 recall 是差一点点被 Maple Store 给中断掉了。这个 J Team 的抓人真的打得很漂亮哦，我觉得 BB 真的是很像一个狙击手，他不是玩这种爱惜，就是玩这个近哦，从远远的就可以狙你的头。哦，这边看到是雷神已经把自己的E用掉了，那是把闪现也是很给力的，就直接绞掉了。没错没错，但是没办法，哇，这个时间点，因为 Rayson 的奥帅线好不容易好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他好不容易好了之后，结果把人把吸血鬼拉进来，把 Rayson 给卖了。哇，这里雷神这个心里一定很感慨。 I thought we were both Korean， 韩国人不打韩国人，怎么这样子害我？哇！而且刚刚我从下方的这个 GoPro 小画面看到丁特的表情是非常的凝重哦，这眉头深锁的丁特，就端看怎么样靠酒桶的破坏阵型把这个团战给打出来。因为以现在来说的话，刚刚这一波击杀其实可以看得出来 ，J Team 的目标并不是让BB 去 carry，BB 只是担任一个开战前的血量消耗角色。 真正在打伤害的是谁？是 Morning 跟 Fofo， 没有错，我觉得这个对镜的了解是很深哦。哇，你看又来了 ，BB 开了大绝，又是把目标放在 Rayson 身上，但战场被切了开来，丁特喝酒想要减伤，但是被对方一波给打死。哦，丁特，这个，哇，Fofo被拉进来，感觉上这个是要给他拉的，因为 Fofo 看到你把我拉进去之后，就一波灌在 Rayson 身上，有魔法护盾，但是被鲜血走啊给吸死了。<笑>我觉得这个 Fofo 绝对是故意给拉的。对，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为什么有些队伍选择不 ban 机器人哦。这机器人拉有很可怕吗？还好吧。刚刚 Fofo 是站在原地给机器人拉吗？<笑>对，那你拉我啊？没有没有在怕。我真的觉得这机器人好恶心，你知道？因为 这个吸血鬼很恶心，不是机械鬼很恶心，不是机械鬼，跟着吸血鬼很恶心，因为他是站着吃了机械全部的招式。你看，这个现在想要来防守，但是被杰哥给留住后方伤害灌下去 ，Gear 也要倒掉，一下的普攻让 BB 拿到这个击杀，这波真的是白叫了。我看 HK 这场看起来是有点走远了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团战，这个 replay 绝对有上他派的本钱哦。这里 BB 做的很好，开战也是他做，然后收头也是他收，丁特这边已经是被切开了。 好，然后这边丁特倒掉的同时，来看看 Fofo 的位置。哦，蜘蛛上吊，然后Fofo等下就会站在原地，然后给机器人拉。停一下，他知道他要抓 refrain， 你知道吗？他原本想说啊，你这个机器人一定会想抓 refrain， 没错没错，那你抓我好了。Fofo 是一个一期帮党啊。对，这里哇，智商压制啊，这个 Fofo 这个位置打得很好笑。我认识的 Fofo 不是这个样子，我认识的 Fofo 是一个好孩子，但他好像学坏了，现在学了一些奇奇怪怪的招式。想杀我家 refrain 是不是啊？门都没有，你抓我，你抓我这样。吸血鬼现在503。